天我要凭一己之力告诉所有人，锅包肉一点都不难。今天我就来试一下，看锅包肉它到底难不难。先拿出一个碗，倒一点土豆淀粉。先拿出一个碗，倒一点土豆淀粉。水家里都有吧？这个一般家里都有。这个粉它抠起来特别硬，抓起来就稀了。确实抠都抠不动，但是一抓它就稀了。我把里脊肉切成片，把里脊肉切成片，最好每一片都像这么拍一下，口感会更好。放一点点盐料酒，放一点点盐和料酒，给它抓拌均匀。锅包肉的糖醋汁怎么做的呀？糖来醋一点盐，好了。别糖别醋一点盐，这么简单吗？刚才泡好的淀粉水抠到这个肉里面，再把刚才泡的淀粉水抠到这个肉里面。哎，对，就这样式儿的，让它每一片肉都充分的挂满这个糊。然后再给它抓拌均匀，让它每一片都均匀的裹满这个淀粉的糊。放一点食用油封个层，再来点食用油封层。哇塞，这一炸好蓬松啊！这才开始炸就已经闻到香味了。现在是油6成热炸第一遍，不知道有几层热炸第一遍， 8成热第2遍，再开大火复炸一遍。谁知道它到底几层热呢？我就炸了2遍。我就说呢，原来你也不知道几层热。放了一点油，刚才调的糖醋汁，上火熬浓稠。锅里放点油和刚才调的糖醋汁，小火熬浓稠。胡萝卜丝、葱丝、姜丝、蒜片，胡萝卜丝、葱丝、姜丝、蒜片。倒炸好的肉翻炒，翻炒翻炒，再把炸好的肉片倒进去，给它翻炒均匀。就是这个味道，好好吃。这是我第一次学锅包肉，真的一点都不难，香中带甜，酥脆爽口，真的巨好吃。